在进行电路测试和检测时，经常会用到波形发生器。今天老刘来分享一下如何使用单片机自制一台数控可调的波形发生器。需要用到的所有元件都在这里。开始制作之前，我们先来逐个看一下 LCD1602 液晶屏用来与单片机进行可视化交互，16 pin 排母用来连接 LCD1602， 10K 电位器用来调节 LCD1602 的对比度。STC 单片机是核心部件，型号为 STC15W4K32S4。 STC15W4K 系列单片机集成了一组增强型 PWM 波形发生器，相比之前的型号能够更加灵活地对 PWM 进行控制。40 pin 芯片底座用来安装单片机，1毫亨的色环电感和220纳法的读时电容为正弦波提供滤波，200K 电位器和刚才的电容电感一起组成滤波电路。500欧姆电位器用来修正方波， EC11 旋转编码器用来调节输出波形的频率和占空比。聚合物锂电池为单片机和 LCD 供电， TP4056 模块为锂电池提供充放电管理。六角自锁按键作为电源开关，一对两 pin 的接线柱作为波形输出端口。电路的连线是这样的，感兴趣的同学请关注转发点赞收藏，在评论里留下邮箱，老刘会把源码和详细资料分享给您。下面开始组装电路，首先安装40 pin 芯片插座，然后是4 pin 接线柱，安装500欧姆电位器，安装 200K 电位器，安装 10K 电位器，安装1毫亨色环电感，安装220纳法读时电容，安装六角自锁开关，安装16 pin 排母，这里增加一个2 pin 排母作为单片机的烧写端口，在动动板上打两个洞用来安装 EC11 旋转编码器。安装 EC11 旋转编码器，所有的元件都已安装到位。下面开始焊接电路。终于焊完了，飞线比较多，粗线是供电，细线走信号。下面来安装供电部分，
将 TP4056 模块固定到动动板上，连接供电模块的输出正负极，接着来安装锂电池，将锂电池固定到动动板上，连接电池的正负极和 TP4056 模块，接上充电线后，充电指示灯点亮，充满电后转为蓝灯，把 STC 单片机装入40 pin 芯片插座，把 LCD1602 连接到16 pin 的排母上，给 EC11 旋转编码器安装一只旋钮帽，接着使用 USB 转 TTL 下载器给单片机烧录程序，连接 TXD、RXD 和 GND 三根线，把 GND 线连接到板子的 GND 端口，把 RXD 线连接到板子的 TXD 端口，把 TXD 线连接到板子的 RXD 端口，使用 USB 线连接下载器和电脑，在 STC ISP 软件中选择我们使用的单片机型号，打开程序文件，选择24兆赫兹主时钟频率，勾选在程序区结束处添加重要测试参数，点击下载编程后，打开板子的电源开关，程序开始自动下载。源码是使用 C 语言编写的，感兴趣的同学请关注、转发、点赞、收藏，在评论里留下邮箱，老刘会把源码和详细资料分享给您。下载程序后，在测试中时不时出现上电无法运行的情况，输出的波形也不太稳定。虽然在单片机规格书里给出的工作电压是 5.5 到 2.5 伏，但还是怀疑运行不稳定和供电电压较低有关，于是把电源模块更换成带有声压功能的板子，并将输出电压设定为5伏，将新的电源模块固定到动动板上，把输入输出端的导线和电源模块连接好，连上充电线，充电指示灯正常点亮，更换了新的电源模块后，又对板子的焊点进行了重新清理，上电不运行的故障没有再次出现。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输出的波形究竟怎样。将示波器的探头连接到板子的 GND 和方波输出端，打开板子的电源开关，屏幕左下角显示方波的图标，图标旁边显示波形输出状态为 OFF， 上方是方波的频率100赫兹，右边是方波的占空比 50%。 现在示波器上还没有出现波形，双击编码器按键将 OFF 状态切换至 ON， 示波器上出现了方波的波形，频率刚好100赫兹，和设定值一样，旋转编码器即可对方波的输出频率进行实时调整，现在的设定是50赫兹，与示波器上的显示是一致的。单击编码器按键将选项切换至占空比，这时旋转编码器可对占空比进行实时调整，设定占空比为 60%、 80% 占空比，占空比的控制是比较精准的。50赫兹的频率下，占空比最大可设定至 99%， 方波的最小频率可设定至1赫兹，刚好是1赫兹，与设定值一样。方波的占空比上限根据频率自动变化，1赫兹的方波占空比上限是 99%， 增加方波的频率，200K赫兹时占空比上限降到了 96%， 800K赫兹占空比上限为 83%， 方波频率达到上限值2兆赫兹时占空比上限降到了 60%。 让我们来看一下2兆赫兹的波形，这时上升沿下降沿的时间已经占了很大比例的波形宽度，方波频率的精度也受到了一定的影响。顺便来说一下这只500欧姆电位器的作用，我们可以看到在方波的下降沿有一个明显的过冲，通过旋转500欧姆电位器可对波形的上升沿和下降沿进行调整，将过冲部分刚好修正掉即可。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正弦波，将示波器探头连接到正弦波的输出端，长按旋转编码器按键切换至正弦波输出，屏幕左下角显示正弦波图标，状态为 OFF， 上方是正弦波的频率100赫兹，双击旋转编码器打开波形输出，示波器上出现了正弦波的波形，但是波幅很小，
这时可通过旋转 200K 电位器进行调整。旋转电位器后，波幅变大了。示波器上显示正弦波的频率为 100Hz， 与我们的设定值一样。通过旋转编码器可改变正弦波的频率。正弦波的输出频率上限是 10kHz， 10kHz 的波形勉强可以接受，上升和下降部分不太对称，输出频率和我们的设定值一致。正弦波的输出下限是1赫兹，这时需要再次调节 200K 电位器，调节后就可以输出1赫兹的正弦波了。将波形放大，我们可以看到1赫兹的正弦波还是比较完美的。再次长按编码器会显示单片机的工作电压，按照之前的设计方案是打算显示电池电压的，但是现在用了声压模块，所以就只能显示声压后的电压了。并且单片机上拥有 ADC 功能的 PE 口都分配给了 LCD， 所以按照目前的电路，通过单片机无法读取电池的电压，这算是一点小遗憾吧。再次长按编码器按键则回到方波界面。最后说一下这支 10K 电位器的作用，旋转这支电位器可调节 LCD 的对比度。目前这个波形发生器只做了方波和正弦波的功能，考虑日后会增加三角波和锯齿波的功能，欢迎感兴趣的同学一起来探讨。